每个人都曾拥有无限梦想和可能，或梦想成真，或抱憾终生。每当痛苦绝望时，定会再次回忆起那璀璨的青春。大家好，我是阿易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部温馨治愈的文艺爱情电影《最后一封信》。44岁的魏笑因为自杀离开了人世，留下15岁的女儿年美和一封遗书。妹妹玉里得知这个消息，带着女儿静香来参加姐姐的葬礼。葬礼上，亲戚们为魏笑感到惋惜。为了不让别人说闲话，母亲告诉亲戚，魏笑是得了不治之症，命该如此，也没有办法。年美无法接受母亲的离世，迟迟没有勇气打开母亲的遗书。静香不忍心看到年美伤心的样子，决定留在外婆家陪年美一段时间。玉里只能带着小儿子回去。离开时，年美递给他一个信封，里面是一张高中同学聚会邀请函。他告诉年美会解决这个事情，让年美不用担心。到了同学聚会的日子，玉里代替魏笑去参加聚会。由于很多年没有见面，再加上玉里和魏笑长得很像，很多同学都以为玉里就是魏笑，纷纷围上来问候，不给他任何解释的机会。待众人都回到座位上，玉里一转身就看到自己当初暗恋的男生静史郎，他有些激动和紧张。正在这时，突然被班长点名，说要邀请他上台讲两句。他本想上台说出自己不是魏笑的真相，但最终还是没能将真相说出来。由于太过紧张，聚会还没结束，玉里就离开了。等公交车的时候，静史郎突然出现在他身边，他慌张地和对方打招呼，生怕对方识破自己。静史郎问玉里是否记得自己，玉里点点头，但一直不敢直视静史郎，一是因为心虚，二是因为紧张。静史郎想跟他叙叙旧，他却以家中有事为由拒绝了静史郎。静史郎有些无奈，叙旧不行，交换联系方式总可以吧。这下玉里没有理由拒绝，跟静史郎交换了联系方式。静史郎看到了玉里的信息，才知道玉里已经是两个孩子的母亲，心中难免有些惆怅。他告诉玉里自己已经成为一个小说家，问玉里有没有读过自己的小说。玉里不知道怎么回答，公交车来得非常及时，他连忙上了车，告诉对方有机会再聊，这才没有被拆穿。回去的路上，静史郎给他发来信息，今天聊得非常开心，如果你回心转意了，一定要和我联系。原来静史郎和魏笑不只是高中同学关系，他们曾上一个大学，而且在大学里谈过一段恋爱，只是后来因为一些原因两人分了手。但这些年静史郎都没有忘记魏笑，一直在等着和魏笑再次相遇。看着手机上的信息，玉里有些不知所措，不让静史郎再开这样的玩笑。回到家里，他去卫生间洗澡，放在外面的手机突然亮了起来，是静史郎给他发来了信息。其实我一直深爱着你，这条信息被丈夫看见，丈夫愤怒地质问他是怎么回事，他只能跟丈夫解释，对方是将他认成了魏笑，才会发来这样的信息。尽管这样，丈夫还是愤怒的，将他的手机扔进浴池里。于是没有了联系方式的玉里，只能写了一封信，告诉静史郎这件事情。但信上并没有留自己的地址，这封信写完后就一发不可收拾。接着他就给静史郎写了第二封信，后来就是第三封、第四封。信里的内容都是些家长里短的小事，但他就是想跟静史郎分享一下。婆婆突然来访，说是来参加同学聚会，顺便来他们这里看看孩子，决定在这里住上一段时间。小儿子有人照顾，玉里便回家看望年美和静香。前段时间去参加同学聚会，让他想起了很多高中时的回忆，于是决定带着两个孩子去高中的学校看看。学校已经荒废了很多年，但还是有着当年的影子。来到教室，他感慨万千，也拍下照片做留念。然后又一次给静史郎写信时，将拍的照片和信一起寄了过去。静史郎翻起了高中时的同学录，在上面找到了魏笑娘家的地址，于是便给玉里写了封回信。你想聊天时随时可以找我，我不知道你现在的地址，只能将这封信寄到你的娘家，不知道你是否能收得到。玉里回到家后，发现婆婆迟迟未归，便带着儿子出去寻找。
却发现婆婆和一个老先生走得很近，两人同撑一把伞去了一个庙里，看着两人有说有笑，玉里和孩子偷偷跟了上去。他给了儿子一些零花钱，让儿子去买东西，将儿子支走。一人跟到老先生家门口，一辆救护车突然停在门前。没过多久，婆婆被抬了出来，她吓得急忙跟了上去。到了医院，医生告诉她，婆婆没什么事，只是闪到了腰。她这才松了口气。另一边，静香和年美收到了静侍郎寄来的信。年美读过信后，知道母亲和静侍郎关系不寻常，她想通过静侍郎了解母亲年轻时的事情，于是冒充母亲给静侍郎回了信。很快就又收到了一封信，信上静侍郎讲述了两人年轻时的故事。静侍郎是在高三那一年转到那个学校的，他参加了一个实验班，在实验班里认识了玉里。玉里对静侍郎一见钟情，两人经常一起做生物实验，也在这个过程中体验到了不少的乐趣，久而久之就成了好朋友。玉里经常向静侍郎吐槽，说他很讨厌姐姐卫笑，因为卫笑很优秀，所以无论到哪里，别人都拿他和卫笑做比较。有段时间，学校很多人感染风寒，卫笑也是其中的一个，所以他在校庆上台演讲时，一直戴着厚厚的口罩。静侍郎对卫笑产生了好奇，私下问玉里卫笑到底长成什么样子。玉里借机将静侍郎请进家里，然后拿出自己和姐姐小时候的照片给静侍郎看，但小时候的照片哪里看得出来，于是静侍郎对卫笑更加好奇了。直到一次两人放学偶遇了卫笑，玉里便扯掉了卫笑的口罩让静侍郎看，只那一眼，静侍郎就深深喜欢上了卫笑，沉浸在卫笑的笑容里无法自拔。他给卫笑写了封情书，托玉里交给卫笑，但存着私心的玉里并没有将情书交给卫笑，而是偷偷藏了起来，这件事他一直不知道。直到有一次他获得了和卫笑独处的机会，这才知道卫笑从未收到他的信。他质问玉里为何骗自己，而玉里则拿出自己写的信，信上是对静侍郎的告白，希望静侍郎能跟自己交往。静侍郎却用一句道歉回绝了他，后来两人便没有再多的接触了。婆婆扭伤了腰，躺在床上休养，没有和老先生说的话只能写在信上，让玉里帮忙寄过去。玉里偷笑，她觉得那一定是情书，没想到婆婆这么大年纪也想来一段黄昏恋。她拿着信来到老先生的家里，这才得知老先生的手也受了伤，因为婆婆那天扭伤了腰，老先生上前去搀扶，没有站稳，不小心摔伤了手。她帮老先生把信拆开，里面全是英文。玉里这才知道老先生是婆婆的高中老师，年轻时是一名英语老师。婆婆喜欢英语，但没有机会学，于是便请老先生教她英文。两人现在算是师生关系，原来一切只是一场乌龙。老先生的手没办法批注婆婆的文章，便请玉里代笔批注。批注完之后，玉里再将信拿回去。后来玉里就成了两人的送信人，每当婆婆写完文章，玉里就送到老先生那里，帮助老先生批注完以后再拿着文章回去给婆婆看。几个来回后，玉里和老先生逐渐熟了起来。他突然觉得即使两个人不见面，用书信的方式交流也是很不错的。他想要收到静侍郎的回信，于是在经过老先生的允许后，他写信告诉静侍郎回信可以寄到老先生这里。静侍郎没有回信，而是按照上面的地址直接找了过来。碰巧玉里正在老先生家中，开门看到静侍郎的那一刻，玉里先是震惊，随后慌张地关上了门，让静侍郎先在外面等一会儿，随后连忙整理起了仪容。翻遍整个包，却发现一支口红都没带。正在他懊恼的时候，老先生将一支口红递给了他，那是婆婆上次来的时候落下的，没想到竟派上了用场。玉里将口红涂好后才打开门，老先生看出两人之间的微妙关系，说要出门散步，给两人留出独处的空间。玉里一直记得史金郎上次问他有没有读过自己写的那本书，他反问史金郎那本书是什么，说时间过了很久他已经忘了。史金郎告诉他，书的名字叫做《卫笑》，是以卫笑为原型写的。玉里瞬间惊住了，
史金兰告诉玉里，其实他早就知道玉里并不是微笑，在同学会上他就已经看出来了。他问玉里微笑的下落，玉里说出姐姐自杀的事情，史金兰听后震惊不已，心情久久不能平复。他告诉玉里，他之所以写《微笑》这本书，是因为一直忘不了两人在大学的那段恋爱。他一直想找一个机会和微笑见一面，让微笑读读他写的那本书，这样他也就没什么遗憾了。可他怎么也没想到，微笑已经离开人世，并且是亲手结束了自己的生命。玉里觉得微笑自杀的很大一部分原因是因为他的丈夫阿腾。阿腾看起来温文尔雅，实际上易怒易暴，一直没有找工作，家里的支出都是靠微笑一个人。他不仅好吃懒做，还对微笑施暴。一次，年美哭着来到玉里家，让玉里救救微笑。当玉里赶到微笑家里时，就看到了浑身是伤的微笑，而阿腾一副若无其事的样子，还说要去买茶叶招待他，然后就再也没有回来，也没有人知道阿腾去了哪里。不久之后，微笑就离世了。说到这里，玉里流下悲伤的泪水。如果当初微笑结婚的对象是静史郎，也许现在会过得很幸福。静史郎离开时将那本小说留给玉里，让玉里有机会了解到微笑大学时发生的事情。玉里希望静史郎会继续写下去，因为一个人如果被别人思念着，就不会真正的离去，即使不能活在这个世界上，也能活在所有人的心里。静史郎找到阿腾现在的住址，开门的却是一个挺着大肚子的女人。女人是阿腾现在的妻子，她告诉静史郎，阿腾并没有在家。得知静史郎找阿腾有事，便带着静史郎找到了正在喝酒的阿腾。两人在大学时候见过面，阿腾也得知静史郎跟微笑交往过。看到静史郎突然出现，他并没有感觉到很意外。在得知微笑自杀过世后，脸上也没有多余的表情，依旧是一副事不关己的样子。面对静史郎的质问，他不否认微笑的离世跟自己有关系，可那又怎么样呢？就算微笑当初结婚的对象是静史郎，谁又能保证他现在过得会幸福？又有谁能保证他不会走到今天的下场？阿腾告诉静史郎，你应该感谢我和微笑，如果不是微笑把你甩了，你也写不出这么有名气的书。我也想做一个功成名就的人，但现在还是一事无成。你也可以把这样的我写进书里，这样就有后面的素材了。可是人这复杂的一生，哪能是一本破书就能写得清楚的？后来静史郎去了曾经的高中学校，回忆起他跟微笑初次见面的场景。年美和静香正好从窗外路过，看着和中学时期的玉里和微笑长得几乎一模一样的两个女孩，她突然恍惚了一下，有种穿越时空的感觉。她叫住了年美和静香，这才得知年美和静香是微笑和玉里的女儿。两人也认出了眼前的男人就是给他们寄过信的静史郎。他们带着静史郎回到家里，静史郎也终于有机会悼念微笑。他请求和微笑单独相处一会儿。年美和静香识趣地出了门，看着遗像上微笑的容颜和年轻时一个样子，并没有太大的变化。他的心中感慨万千，眼泪也不自觉流了出来。他突然看见书架上的一本书，正是他写的那本《微笑》。年美将一个盒子拿了出来，里面是一封封信，都是两人恋爱时静史郎给微笑写的情书。他问年美，微笑有没有读过他的书？年美点了点头，他不仅读过，而且读过很多遍，甚至能将书上的内容背下来。在这本书上，他能感觉到你对他的爱。和父亲在一起的日子很煎熬，但靠着这本书坚持了很久。他一定是希望你能来拯救他的。听到这些，静史郎泣不成声。如果自己能早点出现，那该多好，这一切会不会不一样？可人生哪有那么多如果呢？事情发生了就是发生了，没有挽回的余地。离开时看着身后两个小小的身影，他举起相机拍下一张照片，也给自己曾经逝去的青春画上了一个句号。后来年美打开了微笑的遗书，那是微笑高中毕业时上台致辞的演讲稿。高中生活在我们心中留下无可替代的回忆，这份回忆会陪伴我们的一生。我对自己的未来感到很迷茫，但这也没什么，因为我们的未来是充满无限可能的。
无论过去还是将来，我们都会踏上独一无二的人生之路。或许有人得偿所愿，或许有人留下遗憾，但当我们遇到困难时，一定会想起在这里的美好回忆。希望我们都能做勇敢的自己。如果同学会再早一个月，如果静侍郎坚持写信给卫校，如果他才是跟卫校结婚的人，那么是不是卫校会更幸福一点？会不会就不会离开这个世界？但人生没有如果，最后知晓了一切的静侍郎也不必觉得遗憾，因为人生就是这样，总会因为这样那样的原因与他人逐渐疏远，又在某一个契机突然有了联系，希望能够补回中间消失的时间。但若是能够再重来一遍，或许大多数人还是会经历一遍同样的事情，因为我们总是做了当下最好的选择，那么剩下的就交给命运吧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喜欢的小伙伴一定要继续关注阿姨，接下来还有更多精彩的故事等着你们。